我不知道自己是什么，也不知道自己从哪里来。我长得像人，却又不是人，因为我没有心。我不会老，不会死，不会遗忘，孤独地在尘世间流浪，永远没有终点。世人皆恨人生苦短，我却觉得永生是一种惩罚。你没有呼吸，也没有心跳，不然你以为我为什么叫无心？如果你对我是真心的，就不该连自己的真实身份都瞒着我。你是苏桃，欢迎回来。法师，这么小的女孩你都不放过？你捉妖是为了想让他们杀了你啊？我没跟你说过吗？你告诉过我吗？他根本就不会死，救与不救有什么区别？他是不会死，可是他会痛。这么多年的朋友，连我的伤咽都忘了。白琉璃，今天我就拿着这把刀跟师傅去捉妖跑。以后再见到这种出老千的，见一个杀一个。看在往日的情分上，我也不想再追究了。我们以前很熟。你把我忘了，难不成你把他也忘了？风带着他走上最长的旅途，一路跟着晚霞，再没有停下，用着温暖星光，也吻过夜里的花，一路肆意流浪，还记得故乡吗？任生命穿梭时间的角落。你的情谊呢？你的情谊呢？顾金，最绝情寡义的人就是你。爱过和恨过随时间漂泊，随他忘了，我记得他离开他的回忆重复的活着。你睡过去以后我就守着你，我要你睁开眼，第一眼看到的就是我，我要你长长久久的跟我过一辈子。不是，你舍得我走吗？你如果摸着良心你说你舍得，我就走。我舍得，你许给我一生，我就应该还你一世。青鸾，我爱你，我们永远在一起，一辈子都不分开。随时间飘过，随他忘了，我记得他离开他的回忆重复的活着。我希望你永远自由自在，活得肆意洒脱，把一切都忘了吧，也包括我。是我命中注定之人。